家好，我是 Kevin。这次呢是要分享的是冰箱常备 EP10哦。那这次呢也是要做一个很简单好吃的料理，就是大家熟悉的薯饼。那这个薯饼呢，大家比较常就是会像在麦当劳，还有一般的早餐店都点得到这种薯饼，大家都蛮喜欢的。那后来我发现这个薯饼的制作其实不难，蛮简单的，而且呢，这个制作薯饼的半成品也可以像我们这次分享冰箱常备，是可以冰在冰箱做保存，或者是冰在冷冻，可以放1个月。那你需要的时候呢，就只要从冰箱拿出来，在锅子煎一煎，就有很好吃的薯饼当做早餐或者是点心，非常方便。好，我们就开始来制作今天的冰箱常备薯饼。好，这里有一个关键的步骤要说明一下，就如果你喜欢吃松软一点的马铃薯饼呢，你可以就是稍微把它压泥，但是如果你喜欢就是比较颗粒的话呢，你就可以把它保持这样子就好了。这个就是看你自己个人调整。好。你在搅拌的同时呢，就边做一些调味。如果觉得太干呢，就加一点水。这个呢是等一下要直接煎来吃的。这个薯饼呢，这样子半成品就算完成了。那这个呢，是我用保鲜膜呢一个一个给它包好。那这个呢是可以放在冰箱做保存的哦。我会建议呢放冷冻，那冷藏的话可能2、3天，你把它煎一煎吃完也可以。那这个呢就是等一下呢马上煎起来吃看看的。煎薯饼，哇，味道超香的。好，现在先来直接吃看看了啦。哇，自己做就是不一样。薯饼就是要表面煎到这样金黄焦脆，但是你咬进去的时候呢，它里面还是有马铃薯的绵密口感，而且还吃得到就是马铃薯的颗粒。真的是太棒了我觉得呢，这个自己做的跟外面像麦当劳，其实这个口感还是不太一样，因为我们是用这个一般平底锅用煎的，那外面的这个薯饼，就我知道它应该是直接下油锅用炸的，所以口感还是会有一点不太一样啦。但是呢，都是很好吃的而且自己做呢，真的是蛮有成就感的。好，那就像刚刚讲的一样这个马铃薯饼呢，这个煎之前这个半成品，你是可以冰在冰箱，一次做很多份。你如果是早餐需要吃的话呢，我会建议你前一天晚上呢，你就把它从冷冻拿到冷藏退冰，那隔天呢你就直接下锅煎，就会有很好吃的这个薯饼，而且呢煎一煎非常的快速，就有一个很好吃的早餐了。好啦，那这次又是一个非常方便又好吃的冰箱常备菜呢，提供大家参考。那相关营养资讯我补充在影片下方资讯栏位。喜欢我的频道呢，也不用忘了订阅我们菜单研究所哦。那这次的冰箱常备分享呢就到这边喽，下次见啦，拜拜。